老师，请问你今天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我要做 Oreo 的新冰乐跟小鸡精。好，那我开了。那来吧。介绍材料，今天要用到的有大果汁机，还有这个巧克力酱 Oreo， 还有牛奶跟香草冰淇淋。放回去，好，香草冰淇淋，然后要开始先挖冰块。冰淇淋，我是小金竹鸡。冰淇淋，好，小金帮忙把这个盖放回去，这个给你吃。那这边我们是加四片 Oreo。 四片够吗？我们早上加了这么多片都不够甜。那我们加八片，还是整包加下去啊？没关系，我们留几片，等一下是加在外面吃，好，就是整块的留着吃。嗯，加八片。好，然后再淋一些巧克力酱。小再加一些的牛奶，牛奶，把这刚才挖的那个挖下去。宝宝刚刚整头吃了，你买了。然后呢，将袋子煮好，然后盖上盖子。放上打果汁机，记得按好。喂，巧克力酱。巧克力酱。巧克力酱离开。巧克力酱，然后按开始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觉得上面都没打到哎，我们要把它搅拌起来。都介绍了，看得出来力道很大。这是什么？大便吗？新冰乐。新冰乐是什么？你喝喝看。变难喝了。小心汤匙。现在就变难喝了。啊、没关系。汤，这杯也给我。不行。现在奥利奥可以给我吃吗？嗯，好，少爷吃，刚刚洒出来的奥利奥吧。OK， 那剩下就交给你了。